狂飙背面教程 A 组，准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B 组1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1、2、3、4。C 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1、2、3、4。D 组主歌部分，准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重复 A 组有小部分不太一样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回到 B 组，重复跳即可。最后第5组结尾 E 组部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砰。OK。